Jasper 把自己当画布涂黑。网友，妈妈要来了，快逃！自从爸爸去哪儿五结束后，陈小春也曾预告说，儿子 Jasper 小小春也将正式退隐，好让他回归校园生活。虽然如此，但网上不时仍有 Jasper 的新动向。近日，在微博上流传出两张照片， Jasper 手里拿住一支黑笔开始作画，重点是他竟然把自己的脸颊和手臂当成画布。瞧他一脸认真地替自己画上了一字眉，然后又从眉毛处直线画到人中，随即在脸上打圈圈，画成一个花面猫。画完脸还不够哦， Jasper 再继续把自己的双手划伤三角形、圆形符号，这些难道就是想变身成为偶像发丝光年的造型吗？网友看了照片后纷纷留言，妈妈要来了，快逃，因彩儿会被气炸。彩儿皆已经哭晕在厕所等留言。Thank you.